完全安静下来，我就在说点闲话啊。正好我带了这个带了一套这个司马翎的小说，给大家推荐一下。司马翎的小说也是很多啊，有一本叫《剑海鹰阳》啊，是他比较有代表性的一部。喜欢读武侠的同学可以读一读。司马翎也是六七十年代这个非常著名的武侠小说家，一般提到新派武侠，香港的就以梁羽生、金庸为代表，很多人认为这个台湾武侠小说代表是古龙，但是也有相当一部分人认为台湾武侠小说的第一人，古龙根本配不上啊，应该是司马翎。这个无论从文化修养，从小说艺术上来讲，古龙写的都是歪门邪道，啊，堂堂正正的武侠精神是在司马翎这里啊。的确，这个古龙还没出道的时候，司马翎已经是大师了啊。司马翎的作品有他非常突出的特点啊，那种推理的精神啊，雄辩的特点啊，这司马翎小说，司马翎小说非常多，水平也参差不齐。这个《剑海鹰阳》是他比较水平比较高的一本啊。那个喜欢司马翎的人也非常多啊，有的人呢喜欢的不得了。我说当然，在我看来，这个比梁羽生、比金庸还差得多啊。但是这个在台湾来讲哈、啊，就是这种路子的，就是传统路子的这种武侠小说，应该说司马翎是一流的啊，司马翎。当然古龙也是一流的，古龙的一流是另外一种啊，是歪门邪道的一流啊，古龙是邪派高手啊，应该这么讲。好，这个给大家顺便推荐一本书啊，那我们下面我们开始今天的这个讲课啊，有交作业的就放到前面或者下课以后再来交啊。那今天我们继续来把这个伤势的后半讲完。上一次课后有同学提问题，其中有一位同学提的是关于语言的问题啊，当时没有回答得很充分。有同学问这个说鲁迅的语言，大概说鲁迅的语言为什么那么别扭，那不那么有毛病是吧？好像觉得这个胡适的语言好啊，其实背后有这么一个问题：鲁迅为什么不如胡适？啊，这个问题呢，可能是个具体的问题，但背后呢，反映了当下的一种很雄厚的、雄伟的、伟大的一种思潮，啊，就是这个不断有人举出另外一个人来打倒鲁迅，啊，那么现在呢，这个弥漫着整个社会的一种思潮，啊，比如说这个鲁迅是偏激的，啊，甚至鲁迅是堕落的，为什么堕落呢？就因为他跟共产党关系比较好，啊，胡适是伟大的，为什么胡适伟大？因为共产党关系不好。因为共产党批判过，也就是凡是共产党批判过的人，现在都是好人，都是伟人，是吧？跟共产党沾亲带故的都是堕落者，是吧？鲁迅前期很伟大，后期就堕落了，是吧？那这是这个大背景的话，我们不去管它。具体说到这个语言问题，胡适有什么好的语言吗？啊，胡适的哪句话你记得住吗？哪句话有特点吗？啊，哪句话说的特别好吗？具体的讲一下哈，这个。鲁迅也好，胡适也好，他们那代人啊，处在一个转折的时代，他们是开创现代语言的一代人。我们今天所使用的这一套白话文，是从他们那个时候开始发轫的，是那个时候的人开创。在这个开创过程中，许许多多的人付出了贡献，啊，做出了探索。当然，这个探索不都是成功的，有失败的啊。探索中，这个个人起的功劳是不一样的啊。那么胡适在这个过程中，他的最大的功劳是他写了一篇文章，叫这个文学改良刍议，啊，就说这个文学要改良，
等等等等啊，这他也发挥了他的一个功劳。但是实事求是的说，没有胡适这个人，历史便也这么过啊。胡适的作用不过相当于那个咸亨酒店的孔乙己啊，孔乙己是这样的使人快活，但是孔乙己不来的时候，大家便也这么过啊。也就是说，五四运动可以没有胡适，但是不能没有陈独秀，不能没有蔡元培，不能没有鲁迅，不能没有周作人啊。当然人越多越好啊，有了胡适啊，有钱宣同啊，有刘半农啊，这些人来了之后，但他们都是可以替代的啊，他们都是可以替代的。那么有一些人是不可替代的啊。就拿语言来讲，胡适给中国贡献了什么新的语言吗？贡献了哪个什么什么词汇吗？哪个句子是他说的吗？我们都记住了，影响了我们的人生，没有啊。莫名其妙这么多人崇拜胡适啊，到底崇拜了什么不知道啊。就说反共产党吧，反共产党的英雄有的是啊，数一百万个反共产党的英雄也数不到胡适啊，是吧？从反革命的角度讲，他也数不上啊。你为什么觉得鲁迅的语言别扭了？是鲁迅有问题还是我们有问题，是吧？比如鲁迅说少界，我们现在说介绍，是吧？你说，你看，我们都是介绍嘛。鲁迅是少介，鲁迅错了嘛？啊，那到底这个过程是怎么回事呢？因为原来也没有介绍，也没有少介，啊，也没有少介，也没有介绍。那么鲁迅那代人，他们那个时候开始使用双音词，双音词大部分是从日本来的，啊，我们现在所使用的绝大多数双音的现成的词都是日本人的功劳。比如说科学、干部、社会。这些词全部是日本人发明的啊，因为是大批的留日学生把这些词带回了我们中国，就是包括鲁迅啊、郁达夫啊，这些人带回来的啊。那么他们有的时候用介绍，有的时候用少介，都一样。我们今天只选择了其中的一种作为我们的常用的习惯性的用法，这是为了减少复杂性，让事情变得简单啊。这是为了给我们这个智商不太高的人用的，因为我们不能适应那么多复杂的情况，我们必须标准化，是吧？民主嘛，让多数人都能打工嘛，就得标准化啊，不能那个大家这个无所适从啊。比如说直接啊，我们今天都用直接，我是用直接等等啊。我们今天用介绍并不等于少介是错的啊，你看到介绍，你应该看这边有介有少。你看到少介，应该知道这里边有少有介，意思是一样的。你为什么看到少介不能理解呢？这说明我们的理解力有问题啊。我们不能以今去贬古，我们今天常用的词汇啊，是大师们给我们规定好的一些快餐，一些便捷的东西。大师们给我们制作了方便的筷子碗勺让我们吃饭，但大师们可以不用这些去吃饭啊，他们不用这些吃饭。我们不能因此说他比我们野蛮啊，是因为我们水平很低，没有勺不会吃饭啊，没有勺不会吃饭啊。现在很多小孩没有那个标准的卫生间，他不会上厕所啊。那么我们常用的这些语言啊，就像我们今天都用钢笔一样，我们不能因为自己我们现在普遍用钢笔就去贬低用毛笔说啊。我们不能看着那个书法家写的匾额上面少了一点，说他写的是错别字啊。要做人要永远记住一个，绝不能轻易的去贬低一个人，除非你对他有非常多的了解，掌握了很多的材料才行啊。我们今天所使用的这套标准的语言，主要是朱自清、冰心、叶圣陶这些体系下来的，是吧？朱自清、叶圣陶、冰心这些人所写的语言是流畅的、标准的啊，适合于我们写作文用的啊。你看哪个老师提倡学生写鲁迅那样的作文啊？不是说鲁迅不好，而是你学了之后你画虎不成反类犬啊，你根本就学不了啊。那鲁迅是现代中国第一语言大师，有鲁迅不认识的字吗？他是章太炎的学生啊。你看看鲁迅早期写的文字，那你很多字我都不认识，我都得查着字典去读鲁迅的文章啊。这个，所以这个从语言角度来说，朱自清、冰心、叶圣陶这些人是一路的，适合于我们广大中学生练习作文的啊。啊，我们一想起这个朱自清的文章那么美哈、啊，
这个迷望的是甜甜的叶子啊，叶子出水很高啊，像亭亭的舞女的裙，是吧？非常美啊，非常美，就是我们稍一跳脚就能够着的这种美啊，我们能够理解。但是像周氏兄弟、像张爱玲、像钱钟书这些大师的语言，你能模仿得来吗？你模仿根本模仿不来，因为你没那个学问，没有那么深刻的对生活的领悟，他们是皎皎不群的啊，所以我们只能去啊去欣赏它，像一个爬不上去的高山一样，远远的看着山顶皑皑的积雪，是这样的一个情形。不要因为自己爬不上去的山就贬低这个山，其实上面什么也没有，不能这样啊。那么还有一些呢，是这个词汇本身的不同，比如说这个年轻，两个年轻的物啊。有同学说怎么用这个年轻，鲁迅为什么用这个年青春的青不用这个青，是不是鲁迅用错了？不是，这也不是错了，这两个年轻都可以用，但是意思是不一样的，一个是轻重的轻，带有比较的意味啊，一个是青春的青啊，青春的青的年轻指的就是青年时代，我年轻的时候，那就是指那个青年时代，叫年轻的时候啊。另外一个年轻的，它是一个相对的，是一个比较级的概念，是吧？两个老太太在一块儿，七十岁的跟八十岁的说：“我比你年轻，是不是？”那他必须用这个轻重的轻，他不能用青春的轻，啊，这两个轻是不一样的。那么至于胡适呢？胡适是现代文化史上非常有影响的人物，胡适的学问很高，啊，对现代文化、现代文学做出了很多的贡献。但他的贡献到底大到什么程度，他是在哪个数量级上的贡献啊？难道说反共阵营里、反革命阵营里再也找不出比他更厉害的大师了吗？啊，要把胡适捧得这么高啊，已经到了像当年神话鲁迅一样的地步来神话胡适啊？我就不知道哈，我学现代文学出身，胡适有什么成就吗？胡适哲学上有什么学说吗？不是有哪一条这个至理名言，要不要说系统的哲学思想，就哪一条至理名言，就类似于鲁迅最低级的话，比如说这路上这么，其实地上本没有路，走的人多了便也成了路，你胡适哪怕能拿出这么水平的一句话来也行吗？没有啊，啊，我就不记得胡适有任何一句话对我的人生有任何正面的帮助，就没有。胡适文学上有建树吗？胡适什么都写过，写过诗、新诗、旧诗、解放诗、剧本、小说，什么都写过。有哪一篇有什么有三流以上的文学价值吗？有哪一篇说胡适这篇文章写得好，这篇作品写得好，有艺术价值？胡适的作品之所以能够留在文学史上，只不过是他适逢其时啊，就赶第一波，就是做就叫那个博客上叫坐沙发，是吧？坐了几回沙发和板凳而已。啊，没什么水平啊！你在人家那块写一沙发，当然你就留下了；你写一板凳就留下了。他没有什么东西啊。政治上独立吗？很多人说说胡适政治独立，什么政治怎么叫独立呢？啊，跟共产党不好就叫政治独立吗？共产党当时是草根阶层啊，共产党是被杀被打的弱势群体的代表啊！啊，你不接触共产党，说明你有独立精神，有气节，你多厉害，是吧？你不跟要饭的在一起，你有气节，啊。那么胡适这个人政治上是常年屈服于专制政府，是吧？赞成国民党政府对自由人士的屠杀，这是胡适的政治表现啊。在学校里作为北大校长打压进步学生啊，著名的啊那个冯景山事件啊，冯景山为了抗议这个学校乱收学费啊，跟学生一起这个闹学潮，后来他们这个收学费的这个运动胜利了，但是冯景山本人被开除了，他去找胡适，胡适说他活该。这算什么教育家？算什么思想家？啊，在每一次事情上啊，能和稀泥就和稀泥啊，和不了稀泥必须表态，那一定站在政府里面，是吧？个人生活，现在有很多人吹捧胡适的个人生活，个人生活吹来吹去也没什么值得赞扬的，不就搞了两回婚外恋吗？这也成了自由精神的代表了，啊，我没觉得胡适这个人有多坏，但也没觉得他有多好，啊。就是一个很聪明的、比较博学的啊，这个又适逢其时、命运很好的这么一个学者
啊，在很多方面起了开风气的作用啊，开风气啊，而且呢，就是啊，不怕不踩自己的水平低下，勇于尝试啊。胡适先生很有自知之明啊，人家这个写第一本诗集叫《尝试集》，人说得很对，就这个人倒比较坦诚，他对自己政治上的幼稚啊、无所作为这些他都知道，就他是一个比较坦诚的人，他承认自己水平不高啊。那么就拿我跟我们今天就要讲的伤势有关的一个胡适的作品来说吧，当在那个个性写发文浪潮中，胡适啊写了一个剧本很有名，叫《终身大事》，我上个学期讲戏剧就讲过了啊。终身大事讲这个他的思想就是要这个学习艺不生旺，走出家庭，个性解放，男女平等啊。这个终身大事写的是一个叫田亚梅的小姐啊，小姐爱上一个陈先生，爱上陈先生，这属于自由恋爱呢，自由恋爱，然后家长反对，家长不同意，全是这个老生常谈啊，自由恋爱老家长一定是不同意的，反正啊不同意找些理由，一个是说这个什么属相不配啊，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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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牛什么牛配猴不到头什么之类的，反正就是中国的这些啊陈芝麻烂谷子。再一个说是这个姓陈的跟姓田的不能结婚啊，因为姓陈的和姓田的在春秋战国时代是一家啊，两千年前姓陈的就是姓田的，他们一家的，所以这也不能说这具有乱伦的危险，反正是啊，反正就是一套封建礼教，就是阻止年轻人自由恋爱啊。那怎么办呢？家长不同意怎么办呢？人家这田亚梅女士不管这一套啊，然后就是说愤然离家出走，给父母留了一张纸条，写着啊，这个女儿的终身大事要由女儿自己决定。女儿现在坐了陈先生的汽车走了，小说就结束了，戛然而止啊！你看多么伟大的艺术作品是吧？这么轻易的把问题就解决了哈，就是这个男女恋爱，你看这问题解决多好哈，你只要找到一个有汽车的男朋友。啊，就可以了，你坐上他的汽车就走了啊。你看啊，在将近100年前的中国，一个有汽车的男人啊，你必须得有这样的一个水平，你才能够有资格谈个性解放，你知道吧啊。也就是现在你得有一个直升机才行啊，你要没有直升机，你不要讲什么个性解放，不要谈平等啊，必须有这样的情况啊。也就胡适的这个思想，我不知道当年的人怎么评价啊。就是他想的这些别人都想不到，有什么深刻之处吗？我也不好意思说他就浅薄到小学生的水平啊。说这个作品啊，无论思想无论艺术都乏善可陈啊，只不过那个时候在那个新文学初期没什么作品啊，他就写了这么一个，那时候写什么都能留在文学史上，所以人为什么要生逢其时呢？人就要生逢其时是吧，是吧？你假如你在1977年写一篇研究鲁迅的文章啊，那你现在就是鲁迅研究权威了啊。人所以要生逢其时啊，这胡适就是生逢其时写了这么一个终身大事啊。所以你把胡适的这种男女平等、个性解放的思想，不要说跟鲁迅比是吧？你跟当时所有的人比啊，那都没法说啊。但胡适的诗有什么？啊，两个黄蝴蝶双双飞上天，不知为什么一个忽飞还，剩下那一个孤单怪可怜，也无心上天，天上太孤单啊！全国能背下来的就我一个吧。然后那些吹捧胡适的人，没一个能背下来这么糟这么烂的诗。我是因为我是搞现代文学的，我怀着一种敬业精神，说啊，多么烂的东西我得背它。当然这不是胡适最好的诗了是吧，胡适最好的诗已经被谱成台湾校园歌曲了，就是我从山东来带来兰花草，种在校园中希望花开早，这是胡适先生最伟大的作品。就这么烂的东西吹为国学大师啊，我为那些人感到害臊啊，感到害臊啊。那么鲁迅的思考正是从田亚梅女士坐了汽车走出家门之后开始啊，因为父母不同意，然后你这个愤然反抗就走出去了，这种思想唐朝人就有了，元朝人就有了，还用得着五四的人来说吗？是吧？西厢记不比你深刻的多了是吧？西厢记根本没有汽车是吧？隔墙花影动，疑是一人来是吧？那才是伟大的作品啊。而鲁迅要问的就是个性解放了又怎么样呢？
走出家门又怎么样，是吧？你看这个捐生和祖君一开始那一段都过去了，现在都不演了，啊，直接就到吉兆胡同来了。问题就出在搬到吉兆胡同之后，啊，问题一点点来了。你说这两个人不好吗？有文化，有学问，有共同信仰，共同的情绪，又能够吃苦在一块奋斗。可是悲剧就一天天不知不觉的这么发生了，这才是直逼人生的真相啊。那么上一次讲到这个外来的这个打击啊，这个让他这个他也被炒鱿鱼了。下面说这个小广告不会发生效率啊，艺术也不容易进行啊，以前以为容易，现在一动手呢就发现疑难百出。但是呢他很努力的做啊，拿着这个一本字典，不到半个月就有了一大片乌黑的指痕啊！看来这个外语水平也不是特别高啊，这么频繁的翻字典啊，把字典都翻黑了。然后说这个《自由之友》的总编辑曾经说过，他的刊物是绝不会埋没好稿子的啊。那青年人总是往乐观了去想啊，往乐观去想。其实我们知道啊，这个有多少好稿子都被编辑部埋没了啊，这个啊，古今一样啊。可惜的是我没有一间净室，子君又没有先前那么幽静善于体贴了，屋子里总是散乱着碗碟，弥漫着煤烟，使能不能安心做事。生活啊，其实是非常具体的，这些具体琐碎的生活细节如果不能事先有心理准备，你就会觉得它是跟理想矛盾的，跟理想尖锐的冲突的啊。其实这里边都写出这些青年人的这个简单幼稚天真啊，然而又加以阿随，加以游击们，加以游击们又大起来了，更容易成为两家争吵的引线，另起一段加以每日的川流不息的吃饭。你看这个鲁迅这个排比句用得非常好，又一次提醒大家啊，你看他这个排比句用的，加以加以不但可以跨越句号，我们一般用排比句是在一个句子里面，他不但跨越句号，还跨越自然段，他在另一段又开始加以每日川流不息的吃饭。当然这个川流不息也非常具有讽刺意义的啊，川流不息的吃饭啊。对，我觉得这个如果子君看到他这种描写会非常生气的。子君的功业仿佛就完全建立在这吃饭中，吃了愁钱，愁来吃饭啊，这个写的这个很痛苦中的幽默啊，痛苦中的幽默。就像这个鲁迅他在那个当年上学在矿业学堂啊，他说我们这个学堂呢是这个抽的水呢就够采煤的，采来的煤呢是够转动那个抽水机的啊，两相抵消，还要为阿随四游击。他似乎将先前所知道的全都忘掉了，也不想到我的构思就常常为了这催促吃饭而打断，即使给在座中给一点给看一点怒色，他总是不改变，仍然毫无感触似的大嚼起来啊。他有意开始写这个子君不优雅的一面啊，这是写出这个生存的本来面目，生存本来就是这样啊，人生没有那么多优雅的一面啊，这个你经常要想到啊，生活中那些不优雅的一面才会使自己坚强起来啊，吃饭的时候这个大嚼起来啊啊，你要想一想你的爱人，他吃面条的时候什么样，他吃西瓜的时候什么样，你必须能够接受这些场面啊，你才懂得什么叫生活，使他明白了我的工作工不能受规定的吃饭的束缚，就废去五星期。那么可见两人的沟通是存在问题的，先前的沟通很流畅是因为谈论的都是美好的人生的一面，那么一谈到这些是似乎很世俗的一面，沟通就不流畅。他明白之后大约很不高兴吧，可是没有说。我的工作果然从此较为迅速的进行，不久就共议了50,000元，只要润色一回便可以和做好的两篇小品一同寄给自由之友去。那记啊，注意这个杂志的名字叫跟自由有关系啊，这象征着他的这个希望。只是吃饭却依然给我苦恼，菜冷是无妨的，然而竟不够，有时连饭也不够啊，这小知识分子已经挨饿了啊。虽然我因为终日坐在家里用脑，饭量已经比先前要减少得多，这是
先去喂了阿随了，有时还并纳进来连自己也不也轻易不吃的羊肉。他说阿随实在瘦得太可怜，房东太太还因此嗤笑我们了，他受不住这样的奚落。我看这个子君的观念变得在捐生看来比较幼稚啊，比较世俗，但这是没有办法的啊。不论你这个读过硕士博士啊，你只要结婚以后不工作，在家里待着啊，跟那个官太太们在一个院里住着，你慢慢慢慢就是这样的意识啊，因为你没有别的兴趣啊，你就要跟他斗一斗谁家的这个宠物更胖一点啊。此外还有什么人生价值呢？于是吃我剩饭的便只有游击们，这是我积久才看出来的，也但同时也如赫胥黎的论定，人类在宇宙间的位置一般，自觉了我在这里的位置不过是巴尔狗和游击之间。这是捐生无奈的自嘲啊，无奈的自嘲啊。这些是谁犯了什么突然转折的一个错误吗？不是，是一天一天慢慢演变成这样的。后来经过多次的抗争和推逼，游击们也逐渐成为摇转。我们和阿随都享用了十多日的鲜肥啊，把这个鸡杀了吃了，可是其实都很瘦，因为他们早已每日只能得到几粒高粱了，从此便清静得多。只有子君很颓唐，似乎常觉得凄苦和无聊，至于不太愿意开口。我想人是多么容易改变啊！真正的悲剧其实就是无事的悲剧，没有发生什么重大变故的悲剧。不是的悲剧。我们为什么说这个比如说像武侠小说言情小说它是通俗小说呢？就因为它所写的悲剧其实都是有事的悲剧，都是有重大变故的悲剧啊。比如说杨过被削掉一条臂膀，这悲剧，这很重大，人生中发生了重大变故啊，这种悲剧。但是你看这个像鲁迅这样的人，他写的悲剧是你漫不经心，没有发现发生什么惊天的风波就出来了啊，这样的悲剧其实是更伤人的啊。我们生活中那些惊天动地的大悲剧很少，天灾人祸啊，从比例上来说是很小的啊。你虽然听其新闻天天有，但是摊到我们头上的概率很小。但是你为什么痛苦呢？是因为无事中每天发生很多悲剧，每天这些无事的悲剧使我们痛苦。现在是把鸡杀了啊，但是阿随也将留不住了，我们已经不能再希望从什么地方会有来信。子君也早没有一点食物可以引他打滚或直立起来，冬季又逼近得这么快，火炉就要成为很大的问题。他的食量在我们其实早是一个极易抉择的很重的负担，喂一只小巴尔狗都喂不起了啊，说明家里确实很穷啊。现在我看到有一些同学在校园里喂宠物啊，当然利用我们食堂大量的残羹冷炙是吧？我看到学校里的这些，咱们学校里这些猫啊狗啊都挺肥啊，好像似乎比清华的要肥一些啊。我观察过，不知什么原因啊，不知什么原因，也许北大的同学更多一点爱心吧啊。可是这个他们家啊，连这个阿随也留不住啊，于是连他也留不住。唐使插了草标到庙市去出卖，也许能得几文钱吧，然而我们都不能也不愿这样做啊。好像一般喜欢宠物的人不愿意把它卖掉，都愿意转送给另外一个有爱心的人啊。终于是用包袱蒙着头由我带到西郊去放掉了，大概就带到海淀这片来了啊，可能就在北大这一片卖掉了，还要追上来，便推在一个并不很深的土坑里啊。这狗对它有感情了，推到坑里面去啊！但是其实它不懂的啊，猫狗都是有这个很强的记忆能力的，这种放掉的方法都不保险，都能找回来啊，其实都能找回来啊。我曾经有一只这个猫啊，从这个北郊放到南郊，居然就找回来了啊，多厉害啊！我一回忆，觉得又清静的多多了，但子君的凄惨的神色却使我很吃惊。那是没有见过的神色，自然是为阿随，但又何至于此呢？我还没有说起推在土坑里的事。到夜间，在他的凄惨的神色中加上冰冷的分子，
由生活的这个衰落，然后变成两个人感情的隔膜，现在感情开始出问题，啊，有些人这个情人、恋人啊，夫妻感情出了问题，别人要问他，你们从什么时候开始出问题的？当事人往往不知道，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出问题，因为没有一个明确的界限。奇怪，子君，你怎么今天这样了？我忍不住问。什么？他连看也不看了。你的脸色没有什么，什么也没有。我终于从他言动上看出，他大概已经认定我是一个忍心的人。其实我一个人是容易生活的，虽然因为骄傲，向来不与世交来往，迁居以后也疏远了所有旧识的人。然而只要能远走高飞，生路还宽广得很。一个远走高飞的词出来了啊，两个人现在各想各的事儿啊，开始出现这个重大的隔膜。叶圣陶有一篇小说就叫《隔膜》啊，其实在五四的时候，很多敏锐的作家他能观察到人性的一个基本的问题。啊，这个是超越民族阶级的一个根本性的问题，就是人和人其实是隔膜的，即使是爱人，即使是不论多么相爱的人，啊，你以为两个人心有灵犀一点通，啊，可能就通那一点，其他99点都是隔膜的，啊，就那一点通了，啊，就是快活啊，人和人其实真的是隔膜的。现在忍受着这生活压迫的苦痛，打扮倒是为他，便是放掉阿随也何尝不如此啊。就是你啊，在学生看来他是为子君好，子君却并不知道啊。但子君的实践却似乎只是浅薄起来，竟至于连这一点也想不到。我捡了一个机会将这些道理暗示他，他领会时的点头，然而看他后来的情景，他是没有懂，或者是并不相信的。我们看这个伤逝的这篇小说整个的调子本来就是冷冷的，本来就不昂扬不温暖，越读到一半以后的时候，会感到这个整个小说冷下来了，像从春天到了秋天一样。下面一段就是先冷的，天气的冷和神情的冷逼迫我不能在家庭中安身，但是往哪里去呢？大道上公园里虽然没有冰冷的神情，冷风究竟也刺得人皮肤欲裂，啊，自然环境的冷，人心的冷，啊，整个制造一个冷的世界，冷的氛围。我终于在通俗图书馆里觅得了我的天堂，啊，那时候有那个图书馆，啊，通俗图书馆就是大众图书馆，啊，可以去。那里无需买票，月初室里又装着两个铁火炉，纵使不过是烧着不死不活的煤的火炉，但单是看见装着它，精神上也就总觉得有些温暖，啊，就是这个鲁迅的感觉真是好啊！就是说很多很多感觉，你看他写出来，如果没有亲历过，很难感觉到啊。就冬天的时候，你看见一个火炉，即使没有点着，会感到温暖，啊，这个感觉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啊？啊，我小学的时候，我们那个教室里就是点着这个，就是点着那个煤炉子啊，那个学校并不提供燃料，我们早上上学的时候自己捡燃料。啊，老师规定啊，你同学你上学路上必须自己捡一些木头来点着，啊，所以我们6:30就去把那个炉子点着。当老师来的时候，那个炉子已经烧得通红红，啊，所以那个时候，炉子不着的时候，你看见炉子知道是温暖。书却无可看，旧的陈腐，新的是几乎没有。好在我到那里去，并非为看书，另外时常还有几个人，多得十余人，都是单薄衣裳，正如我，个人看个人的书。作为取暖的口实，啊，这里颇有一点这个英雄末路的感觉啊，觉得自己很有才华的小知识分子啊，沦落到这个程度，跑到图书馆里面去啊，并不为了看书，只为了取暖。这与我尤为合适，道路上容易遇见熟人，得到轻蔑的一瞥，但此地却绝无那样的横祸，因为他们是永远留在别的铁路旁，或者靠在自家的白炉边的。那么他在这里呢，虽然是躲避寒冷，但是慢慢的呢能够想一些问题。那里虽然没有书给我看，却还有安闲容得我想，待到孤身枯坐回忆从前啊。下面他有一段重要的话，是他想明白了一个问题，这才觉得大半年来只为了爱
括着号盲目的爱，而将别的人生的要义全盘疏忽了。你看这句话要怎么分析啊？这样的话绝对是胡适之流写不出来的啊。这大半年来啊，只为了爱，盲目的爱，而将别的人生的要义全盘疏忽了。他没有说爱不是人生的要义啊，爱肯定是人生的要义。但是人生的要义不只是爱，还有别的啊。那么为了这个盲目的爱呢，而将别的人生的要义全盘疏忽了，这里直追爱情的本质问题啊。这里跟五四没有关系了啊，跟中国没有关系啊，真正的直逼爱的核心，爱是什么东西啊。这个所有好的爱情小说、爱情作品，它必须去直接追问这个本质，达到那个问世间情是何物的境界啊，这才是好的这个爱情小说。那么有人说，哎，我爱是最伟大的、最高尚的，我为了爱，我别的我宁愿放弃啊，我这不是很好吗？我就为了爱，别的我不要，事业、家庭啊什么我都不要，金钱、权力我都不要，就为了爱，多好吗？啊，我这个不爱江山爱美人啊，啊，这个似乎是很好啊，但是鲁迅接着说，第一便是生活。他讲这个人生的要义，他说第一便是生活，生活这么一个普通的一个世俗的词儿啊，很多词你觉得它世俗哈，如果有大师把它擦一擦，把它擦亮，我们会感觉到这个词像刚诞生的时候的那样的光鲜啊。生活像生活这样的词在鲁迅笔下，就显出它独特的意义。第一便是生活，接着有一句话应该背下来的话，人必生活着，爱才有所复利。人必生活着，爱才有所复利。依附的意思啊，鲁迅净讲一些不好听的话，啊，鲁迅是一个这个很不得人心的人啊，得人心的人总是讲爱是浪漫的，为了爱可以舍弃一切嘛，别的都是俗的。鲁迅这个老家伙，动不动就讲人要吃饭，动不动就讲人要挣钱啊，爱情这么好的东西，他也来这个糟蹋啊，居然说人必生活着，爱才有所复利，这鲁迅说的话是很难听的，但是呢，你又不能回避他，你这个难听，之后，你想。老家伙说的太对了，就是这么回事啊，就是这么回事。因为爱这个东西就像火苗一样啊，火苗没有这个脱离其他一切事物的火苗啊，火你必须燃烧着某种东西才有火啊，有脱离燃烧物的这个燃烧吗？没有啊。这个爱也是这样，爱是挺美好的，但是爱要有所复利，爱一定是跟别的东西结合在一起的，没有抽象的爱啊，没有抽象的爱。鲁迅这里可不是讲那个讲马克思主义的阶级斗争，不是从那个意义上讲的啊，他讲的和那个毛泽东还不一样，不是毛泽东讲的这个世界上没有无缘无故的恨，没有无缘无故的爱，还不是那个意思，他是从更深刻的人性的本质意义上讲，人必生活着，爱才有所福利啊。这里我觉得把生活和爱这两个概念都凸显出来，使我们去思考啊。那么这里其实他反省出来了，两个人其实爱并没有错，但是错在忽略了生活啊。你以为舍弃了其他东西来保卫这个爱啊，这样可以成功吗？其实不然，因为你舍弃了其他的东西，这个爱反而也会随之破灭啊。一个系统内所有的因素你都放弃了，最后剩下一个因素，这个因素是不可能继续存在的啊，是不能存在的。世界上并非没有为了奋斗者而开的活路，
我也还未忘却赤子的山洞，虽然比先前已经颓唐得多。他一旦想明白这个道理，生活，那么他觉得自己还有力量，还能去找活路。屋子和读者渐渐消失了，我看见怒涛中的渔夫，战壕中的兵士，摩托车中的贵人，羊场上的投机家，深山密林中的豪杰，讲台上的教授，婚夜的运动者和深夜的偷儿。你看他用这一组意象，跳跃的跨越式的这个组合，像这个蒙太奇组合一样组合起来，是什么呢？是他眼中的社会，沸腾的人生。这个人生不都是正面的？你看什么人都有，还有小偷啊，有战士，有这个有钱人，有小偷，有啊，有学者等等。这是他组合起来的社会啊。子君不再近旁，他的勇气都失掉了，只为着阿随悲愤，为着做饭出神。然而奇怪的是，倒也并不怎样受损。他老提这个子君不受啊。冷了起来，火炉里的不死不活的几片硬煤也终于烧尽了，已是闭馆的时候，又需回到急躁胡同领略冰冷的颜色去了。近来也见或遇到温暖的神情，但这却反而增加我的苦痛。记得有一夜，子君的眼里忽而又发出久已不见的稚气的光来，笑着和我谈到还在会馆时候的情形，时时又很带些恐怖的神色。我知道我近来的超过他的冷漠，已经引起他的忧疑来，只得也勉励谈笑。啊，这勉励这个词用得很准啊，两个人谈笑其实是勉励啊，努力的竭力的去制造欢快的气氛啊，其实很悲伤，想给他一点慰藉。然而我的笑貌一上脸，我的话一出口，却即刻变为空虚，这空虚又即刻发生反响，回向我的耳目里，给我一个难堪的恶毒的冷嘲。这些话真是神来之笔啊！啊，这些话只有鲁迅能写出来啊！就对于人性这样深刻的剖析哈，就是自己勉励谈笑，一般人只能写到这个程度啊。我陪着你笑脸跟他说话，但是他说的下面讲啊，笑貌一上脸，话一出口，即刻变为空虚，空虚又变成反响，回到我的耳目里，给我一个难堪的恶毒的冷嘲啊！这样的话。孔夫子也写不出来啊，古今中外只有鲁迅一个人啊。这样的话，所以说他是不标准的啊，他是不标准的啊。你只有跟鲁迅境界差不多啊，才能够理解他，才能够模仿他啊。而到了那个时候，你就不需要模仿了，因为你已经有自己的话可说了啊，有自己的话可说。啊，就像那个武功高手到了一定境界，不去模仿别人的武功了，有自己的武功，互相欣赏就是了啊。所以我们在学习的阶段，我们只需要模仿朱自清、模仿冰心、模仿叶圣陶就够了啊，写一写景泰蓝的制度啊就可以了啊。子君似乎也觉得的，从此便失掉了他往常的麻木式的镇静，虽然竭力掩饰，总还是时时露出忧疑的神色来，但对我却温和的多了。哎，忽然有一个温和出来，就好像都不是什么急躁哈、啊，这冷了冷的，忽然有一个温和，似乎要犯事儿啊。我要明告他，但我还没有敢。当决心要说的时候，看见他孩子一般的眼色，就使我只得暂且改作勉强的宽容。但是这又即刻来冷嘲我。并使我失去那冷漠的镇静。人有时候就怕太清醒哈、啊，人有时候就怕太深刻啊。在困难来临的时候，有时候糊涂点、简单点的人反而能够啊做出正确的、及时的反应决断啊。这个知识分子往往不能成事，为什么呢？知道的太多，反复的自我解剖啊，看清楚了自己的一切虚伪和怯懦啊。反而就不能振作啊！你看这个，你现在来分析这个捐生他的心情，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度？很复杂是吧？说不清楚，连我们也说不清楚啊！但是我们如果把这个情节简单的讲给一个普通的文化不高的一个劳动者，讲给一个农村的人，讲给一个建筑工地的工人，让他评价一下，他可能会评价的很简单啊！他说这小子没良心吧，是吧？
或者说这有什么了不起的，走了就是了吗？啊，就他们会很决断的来下判断，而我们不会，啊，因为我们知道的事情太多。他从此又开始了往事的温习和新的考验，逼我做出许多虚伪的温存的答案来。啊，我知道他们俩又复习过去那个电影了。他说将温存试给他，虚伪的草稿便写在自己的心上。我们有时候我们能够体会到当时两个人那种情境啊，但是如果换成我们写不出来。啊，有些事情你能够意会到，但是能够写出来，这就是文学家做的事情。啊，什么叫文学家啊？啊，人家就是能够写出来别人写不出来的东西。你看这鲁迅他怎么能想出来这些话呢？啊，将温存试给他，虚伪的草稿便写在自己的心上。当读到这样的句子的时候，啊，你会心头一动，说对，就是这样。写得太好啊！通过这样的语言，我们100%的了解了当时的情况。但是你再扪心自问说，我写不出这样的句子。无论你语文水平多高啊，你对人生感悟多少，你会这个时候你会知道鲁迅了不起啊！鲁迅了不起，不是那些人吹嘘的那些空洞的话伟大不伟大，是落实在字里行间的啊！他就伟大在这些地方。他对人性把握的是如此的精致，如此的细腻，啊，一万个学者加起来也不如他，啊，一万个研究鲁迅的人加起来也不如他，啊，那不如他没办法，最后这个恼羞成怒，只好骂他，啊，我的心渐被这些草稿填满了，常觉得难于呼吸，觉得自己虚伪，啊，当你跟别人说好话的时候，看见自己的虚伪。我在苦恼中常常想，说真实自然是有极大的勇气的，假如我没有这勇气而苟安于虚伪，那也便是不能开辟新的生路的人，不读不是这个，连这人也未尝有啊。我们看鲁迅他上纲上线哈，把这问题提得很高啊，连这人也未尝有，其实就是一个能不敢不敢说出真实的问题。所以我们在无数的地方都发现，鲁迅把人的价值等同于真。在鲁迅那里，真就等于人，不真就不是人。啊，鲁迅不管你是左派右派，不管你的主张是前进是落后，啊，不管你爱还是不爱。不管你胆大胆小勇敢怯懦，这些都不管，鲁迅他看中的人的第一价值核心价值是真，所以鲁迅他说真的人真的战士，这是鲁迅常常用的话啊。真实在鲁迅这里特别重要啊，他一辈子他反对的就是做戏，鲁迅反对的就是做戏，不论你是革命也好反革命也好，你不要做戏啊。你到就是我们用王朔的话说，你丫到底是不是右派？啊，你是右派，你干嘛让人家给你平反？啊，这就是逼问到人性的最核心层面。啊，假如你是右派，你不应该说自己是冤枉的。啊，人家说你是右派就是对的，你是好汉，你应该承认我是右派。啊，那你不是右派，不是右派，那你干嘛要说人家给你平反，然后又以自己当过右派为荣？啊，是把自己打扮成反共勇士，啊，这鲁迅反对的是这种做戏的虚无党，而中国的知识分子为什么糟糕？就因为里面有无数的做戏的虚无党，啊，永远随着时代摇来摆去。当这个右派倒霉的时候，他说自己不是右派，啊，当右派光荣的时候，纷纷都说自己是右派，都说自己被打成右派，怎么怎么冤枉。所以中国知识分子中人是这样的话，中国就没有救。子君有怨色，在早晨极冷的早晨，这是从未见过的，但也许是从我看来的怨色，我那是冷冷的气愤和暗笑。他所磨练的思想和豁达无畏的言论到底也还是一个空虚，而对于这空虚却并未自觉。
因为这个小说的叙事者哈是捐生，一切都是捐生讲的，我们是透过捐生的眼睛去看子君啊。那我们能够看到哈，这个在捐生看来呢，这个子君是思想啊没有他深刻啊，他们两个区别呢是都有空虚，但是捐生是一个有自我反省能力的人，他能够感到自己的空虚，而子君感觉不到。可是捐生正因为自己能够感到这个空虚呢，所以他更痛苦，他有两重的痛苦啊。而子君他感受不到这个第二层的痛苦，子君现在只是为那个生活而痛苦啊，而这个捐生每天他还有另外一个痛苦，他早已什么书也不看，你不知道人的生活的第一招是求生，向着这求生的道路是必须携手同行或奋身孤往的了。唐时只知道对着一个人的衣角，那便是非战士也难于战斗，值得一同灭亡。捐生在心里边，他终于说出了这个真实，这个真实说出来是这样的残酷。我们读到这里大概已经知道捐生什么意思了，是吧？就他心里已经很清楚，是吧？要活不要活，要活下去就不能这么过了啊，或者两个人啊携手同行，如果两个人不能携手同行，那只能奋身孤往啊，奋身孤往啊。记得80年代有一个老师开讲座讲爱情心理学啊，那时候讲爱情那是很时髦的啊，很多学生都去听啊，都挤得水泄不通听爱情了啊。那老师就讲这个爱情的几种模式啊，挺有意思。老师是那个山东口音啊，说这个爱情啊讲爱情有三种模式，第一种叫避翼双飞啊，第二种叫单飞，第三种叫不飞。他讲的爱情三种模式，一个比翼双飞，一个叫单飞，一个叫不飞啊。所以他这个讲的当然讲的比较简单了，所以这个讲座听了一半人都走得差不多了啊。但是我想呢，他讲的虽然简单，还是颇有道理的哈。其实现在这个捐生提出的这个问题，到底是比翼双飞还是单飞的问题啊？因为这样继续下去肯定就是不飞，肯定就是双双死去啊，双双死去。那么现在，那么最好是比翼双飞，但是这个在捐生看来似乎比翼双飞很难了。那么现在只有一条路，就是单飞啊。他现在想的是这个，所以生活是很残酷的啊。我觉得新的希望就只在我们的分离。话说出来了，有时候一些事情就怕那个词儿出某个词儿说出口。一旦说出口，离实现就不远了。他应该决然舍去啊！念到这句话的时候，心里是很不忍啊。我也突然想到他的死，然而立刻自责忏悔。幸而是早晨，时间正多，我可以说我的真实。我们的新的道路的开辟便在这一遭。我和他闲谈，故意的引起我们的往事，提到文艺，于是涉及外国的文人的作品，诺拉《海的女人》。称扬罗拉的果决，也还是去年在会馆的破屋里讲的那些话，但现在已经变成空虚，从我的嘴传入自己的耳中，时时疑心有一个隐形的坏孩子在背后恶意的刻毒的学舌啊。他这个做这些事的时候不断的自我解脱啊，这是这个小说的一个这个可以说是一个复调结构。这个严家炎先生有一本书专门讲鲁迅小说的复调结构啊，这个除了严先生所讲的那些之外，其实这个鲁迅啊，他的这种作品里面常常是有多个旋律在同时行进的啊。那么这个伤势在讲这个，我们在知道这个故事的同时，我们也同时知道这个捐生的心灵史啊，他的心灵的这个变化。还可以，你还可以想到其他很多问题。
他还是点头答应着倾听，后来沉默了，我也就断续的说完了我的话，连余音都消失在虚空中。啊，就是一个人，其实当我们专注于自己说的话的时候，你是听不见自己说的话的，对不对？假如你跟别人说话的时候，你听见自己说话的声音，这个时候是另有问题，啊，因为这个时候你是处在自我分裂状态。一个人必须处在自我分裂状态，才能一个说，一个在听，啊，你不断的审视着那个说话的我，啊，你可以回去做做实验，啊，你跟你宿舍同学说话的时候，故意去听一听自己的话，啊，你体会一下那个感觉，啊，对吧？比如说我现在说话，我听到我的声音是麦克风回响给我的，其实我并没有听到我自己说话的那个本来的声音。如果我故意去听的话，我会忘了我在讲什么。我会忘了我讲。是的，他又沉默了一会儿，说：“但是，娟生，我觉得你进来很两样了。可是的，你老实告诉我。”我觉得这似乎给了我当头一击，但也立即定了神，说出我的意见和主张来。新的路的开辟，新的生活的再造，为的是免得一同灭亡。林默，我用了十分的决心，加上这几句话。况且你已经可以无需顾虑，勇往直前了。你要我老实说，是的，人是不该虚伪的。我老实说吧，因为我已经不爱你了。但这与你倒好得多，因为你更可以毫无挂念的做事。这句话终于说出口了啊，就是我已经不爱你了。啊，这个怎么理解这句话？我想千千万万的人可能各有各的理解，因为大家的恋爱观、恋爱史都是不一样的，大家的恋爱经历都不同，啊，恋爱不同啊。也许很多人一辈子也没有说出过这句话，啊，我已经不爱你了。但是你可以去想，他们这句话怎么能说得出口？啊，还有，我们如何判断娟生到底是不是真的不爱子君呢？这个怎么去判断它？啊，现在的文学研究都不研究这些问题了。现在的文学研究的很技术啊，很学院化，很技术化啊，这些跟人生有关的内容，学者们大部分都放弃了，因为太难，不好研究，研究出来啊，见仁见智，没有一定的规范啊。那么我们不是当学者的，我们可以去想，娟生到底爱不爱子君，即使在他说这话的时候啊，这是可以琢磨的。我同时预期着大的变故的到来，然而只有沉默。他脸色陡然变成灰黄，死了似的，瞬间便又出声，眼里也发了稚气的闪闪的光泽。这眼光射向四处，正如孩子在饥渴中寻求着慈爱的母亲，但只在空中寻求，恐怖的回避着我的眼。读到这里的时候，这个我在这旁边写了两个字，叫痛煞。这个心里边是非常非常痛啊！你可以看到是一个受了伤的孩子一样无助的，啊，这个时候他显然他听到这个娟生说不爱他，他的眼神向空中寻求援助，但是躲避着娟生的眼睛，这个时候是那种可怜的状态啊，真是让人读了非常不忍啊！一个曾经前面说过那样的话的一个女青年，现在是这样一个情况。这真是最大的悲剧啊！这才是最大的悲剧。五四时代有那么多的作家写过爱情题材的作品，全部加起来也不如半部《伤逝》啊！是鲁迅唯一的一篇写这个爱情的这个小说，写的是这么的啊，惊天动地啊！我不能看下去了，幸而是早晨，我冒着寒风径奔通俗图书馆。在那里看见自由之友，我的小品文都登出了，这使我一惊，仿佛得了一点生气。我想生活的路还很多，但是现在这样也还是不行的。哎，虽然发表文章了，给他一点希望。我开始去访问久已不相闻闻的熟人，但这也不过一两次，他们的屋子自然是暖和的，我在骨髓中却觉得寒冽，夜间便蜷伏在比冰还冷的冷屋中，冰的针刺着我的灵魂，使我永远苦于麻木的疼痛。生活的路还很多，我也还没有忘却赤子的山洞。我突然想到他的死，然而立刻自责忏悔了，啊，他
啊，其实很多事情聪明的人是不可能想不到的。在通俗图书馆里，往往瞥见一闪的光明，新的生路横在前面。他勇猛地觉悟了，毅然走出这冰冷的家，而且毫无怨恨的神色。我便轻如行云，漂浮空际，上有蔚蓝的天，下是深山大海，广厦高楼，战场、摩托车、洋场、公馆，晴明的闹市，黑暗的夜。啊，这时候人心很乱，但他不断的有这个希望，希望的幻象。而且真的，我预感得这新生面便要来到了。他把鲁迅把人最真实的心理活动都写出来了啊，这真叫直面人生。啊，这是直面人生。那么作家有两种，一种是把生活中不好的东西隐去哈，尽量写光明的一面啊，给人带给人们美好的希望、美好的理想啊，这是一类作家，我们不能批评这类作家啊，因为他的努力就是这个方向啊。比如说孙犁先生啊，孙犁的小说写得非常美，那么他的创作谈中就说哈，他在生活中看到的那些妇女并不是那样美啊，他在生活中看到那个妇女可能这个说话很厉害，吵架啊，会骂人等等，但是他写作品的时候要把那些东西都去掉，要写得往美的一面，他是要给读者有好的影响，他是这样努力的啊。那么还有一类作家是要去揭露生活中黑暗的一面，真实的一面。那么鲁迅呢，要跟这类作家相比，在跟这类作家相比的过程中，只有鲁迅做到最大程度的直面人生。很多人以为自己在揭露一个什么东西，其实揭露的都不正确，或者揭露左的同时掩盖了右，揭露右的同时掩盖了左。啊，不能直逼人生的这个底色。你看他把这个捐生这个写的，你说捐生是个好人是个坏人，这无法评价。反正他把他在那个情境中人的心理活动啊，都写得活灵活现的。然后下面写他们这个度过了冬天啊，写给自由之友呢，这几封信得到回信呢，并没给他稿费，给了他两张书券。啊，两角的、三角的啊，可他单是催呢，就用了9文钱的邮票，啊，就是这个生活啊没有好转起来，还在恶化下去。下面，这是冬春之交的事，风已没有这么冷，我也更久的在外面徘徊，再到回家，大概已经昏黑。就在这样一个昏黑的晚上，我照常没精打采的回来，一看见寓所的门，也照常更加丧气，是脚步放得更慢。但终于走进自己的屋子里了，没有灯火，摸火柴点起来时，是异样的寂寞和空虚。异样，忽然很不一样。正在错愕中，关太太便到窗外来叫我出去。今天子君的父亲来到这里，将他接回去了，他很简单的说。这似乎又不是意料中的事，我便如脑后受了一击，无言地站着。他去了吗？过了些时，我只问出这样一句话：他去了。他可说什么？没说什么，但是托我见你回来时告诉你说他去了。我不信，但是屋子里是异样的寂寞和空虚啊，这才明白先前为什么感觉异样啊。我遍看各处寻觅子君，只见几件破旧而暗淡的家具，都显得极其清疏，在证明着他们毫无隐匿一人一物的能力。其实这是写这个捐生希望他还在屋里啊。我转念寻信或他留下的字迹，也没有，只是盐和干辣椒、面粉、半株白菜，却聚集在一处了，旁边还有几十枚铜元，这是我们两人生活材料的全副。现在他就郑重地将这留给我一个人，在不言中教我借此去维持较久的生活啊，大概相当于现在的几百块钱给他留下来啊。我似乎被周围所排挤，分到院子中间，有昏黑在我的周围，正屋的纸窗上映出明亮的灯光，他们正在逗着孩子玩笑，我的心也沉静下来，觉得在沉重的迫压中渐渐隐约地现出拖走的路径，深山大泽、洋场、电灯下的盛宴、壕沟、最黑最黑的深夜、利刃的一击、
毫无声响的脚步啊，他反复的重复这些画面组合啊，用这个来啊解脱自己眼下的这个困境，走投无路，心地有些轻松舒展了，想到吕慧，并且吁一口气。我们看，总是在这个人物最不好的时候，他写他心情舒展了，是吧？好像这个孤独者的结尾也是这样的，在酒楼上也是这样的啊。这是鲁迅一个很有规律的现象。躺着在何哲的眼前经过的预想的前途，不到半夜已经陷进，暗中忽然仿佛看见一堆食物，这之后便浮出一个子君的辉煌的脸来，睁了孩子气的眼睛，肯托似的看着我，我一定神什么也没有啊。其实他念念不忘的还是子君，他用那些幻想来想把子君这个东西排走，可是那些幻想又想完的时候，想完了子君就出来了，但我的心却又觉得沉重，我为什么偏不忍耐几天，要这样积极的告诉他真话的呢？现在他知道，他以后所有的只是他父亲儿女的债主的烈日一般的严威和旁人的赛过冰霜的冷眼，此外便是虚空，负着虚空的重担，在严威和冷眼中走着所谓人生的路，这是怎么可怕的事啊！他对子君的命运概括得很好，叫负着虚空的重担。这样的组合，你是重担但又是虚空的啊，叫不能承受之轻，用现在的话说的，在严威和冷眼中走着人生路，而况这路的尽头又不过是连墓碑也没有的坟墓。下面这个涓声开始他的内心的忏悔，我不应该将真实说给子君，我们相爱过，我应该永久奉献他我的说谎。真实啊，这里有一个说谎。在鲁迅看来，真是人生最大的价值啊，真就等于人。可是这里涓声又讲，我应该永久奉献给他我的说谎。一个把真看得高于一切的人，想到自己其实应该说谎啊，这好像这个人爬到泰山顶上之后，忽然又发现上面还有一个高峰，这个突然又出来一个新的境界。来，现在可以探讨真实和说谎之间的关系啊，人应不应该说谎啊？为了爱能不能说谎？如果真实可以宝贵，这在子君就不该是一个沉重的空虚，黄宇当然也是一个空虚，然而林默至多也不过这样的沉重啊。我觉得这个绝大多数哲学家都深刻不到这个程度，来探讨真和谎的关系。我以为将真实说给子君，他便可以毫无顾虑坚决地毅然前行，一如我们将要同居时那样，但这恐怕是我错误了，他当时的勇敢和无畏是因为爱。说的一针见血，当时子君为什么那么勇敢，是因为有爱，勇敢也是需要有所复利，勇敢复利在爱上，因为有了爱所以他勇敢，所以他就以为子君永远是勇敢的，可是现在他告诉子君我已经不爱你了，情况变了。我没有负着虚伪的重担的勇气，却将真实的重担卸给他了，他爱我之后就要负了这重担，在严威和冷眼中走着所谓人生的路。他才开始忏悔，我想到他的死，我看见我是一个悲切者，应该被殡于强有力的人们，无论是真实者虚伪者。鲁迅在这里还提出一个强有力的人，鲁迅反对悲切的人，他赞扬强有力的人，赞扬强者，这都是尼采哲学的影响啊。这个尼采是这个弘扬超人的称号，弘扬强者啊，这个卑怯的人、弱者啊、愚众啊，是他们所看不起的啊。人必须要这个努力啊，否则就要被强有力的人们抛弃。
然而他却自始至终还希望我维持较久的生命。子君走的时候仍然是这个非常爱他的。我要离开吉兆胡同，在这里是异样的空虚和寂寞，我想只要离开这里，子君便如还在我的身旁，至少远如还在城中，有一天将要出乎意表的烦我，像住在会馆时候似的。他其实是要离开当下，就离开当下的生活啊，要走。然而呢，这个一切请托和书信都是义无反响，我不得已只好访问一个久不问候的世交去了。他是我伯父的幼年的同窗，以正经出名的拔贡，寓经很久，交友也广阔的。大概因为一次的破旧吧，一登门便遭很遭门房的白眼，好容易才相见，也还相识，但是很冷落。我们的往事他全都知道了。其实人们是关注他们这个事情的啊，也当时比较出格，自然你也不能在这里了。他听了我托他在别处觅事之后，冷冷地说，但哪里去呢，很难。你呢，什么呢，你的朋友吧，子君，你可知道他死了。我惊得没有话。真的？我终于不自觉地问。哈哈，自然真的，我家的王生的家就和他家同村啊。可能这个子君是个地主的女儿啊，可能是个地主家庭的这个女儿吧。但是不知道是怎么死的，谁知道呢，总之是死了就是了啊。那这个人他对他们这个，从他对子君死的态度可以看出，他对他们这种爱情的关系是不屑的啊，是不屑的。我已经忘去了怎样辞别他回到自己的寓所，我知道他是不说谎话的，子君总不会再来的了，像去年那样。他虽是想在严威和冷眼中负着虚空的重担来走所谓人生的路，也已经不能。他的命运已经决定他在我所给予的真实无爱的人间死灭了。无爱的人间，子君是没有爱不能活的，捐生是没有真不能活的啊，捐生要活在真实的世界里，子君要活在有爱的世界里，有了爱，子君他就能够干这干那的啊。如果这个捐生只要不说我不爱你啊，他就会那样过下去，虽然很惨，但是会一直过下去。自然我不能在这里了，但是哪里去呢，四围是广大的空虚，还有死的寂静，死于无爱的人们的眼前的黑暗，我仿佛一一看见，还听着一切苦闷和绝望的挣扎的声音。所以我们知道鲁迅他不是否定爱，他不是说爱是错的，爱是不对的啊，他没有否定爱，他想得很复杂，他说爱要有所复利，但是他没有否定爱是人生的要义。我还期待着新的东西到来，无名的、意外的，但一天一天无非是死的寂静。这种在绝望中等待，不知道会有生活有没有转机的，有没有什么机会，这种心情啊，鲁迅可能这个事情跟鲁迅没关系，但是鲁迅他有类似的经历啊。鲁迅在北京孤独的过了十年啊，过了十年啊，小公务员周树人的生活啊，我们不知道那时候还不是鲁迅啊。那个时候鲁迅也没有留下很多材料，谁知道那十年鲁迅都干了些什么啊。所以就鲁迅他为这个周树人先生为成为鲁迅把一切人生都准备好，一切人生体验经历可能都准备好啊，然后忽然有一天钱学森来找他，他就成了鲁迅啊，所以他才能写出这些文字来啊。鲁迅了不起。我比先前已经不大出门，只坐卧在广大的空虚里，一任这死的寂静侵蚀着我的灵魂。死的寂静有时也自己站立，自己退藏，于是在这绝续之交便闪出无名的、意外的、新的期待。他能够把所有的感觉都写活，这个寂静也是有生命，能把寂静写出生命。一天是阴沉的上午，太阳还不能从云里面挣扎出来。我们看，这是显然是象征的手法啊，这不是简单的写物写景，连空气都疲乏着，耳中听到细碎的步声和咻咻的鼻息，使我睁开眼，大致一看，屋子里还是空虚，
但偶然看到地面却盘旋着一匹小小的动物，瘦弱的，半死的，满身灰土的。我一细看，我的心就一停，接着便直跳起来。那是阿随，他回来了。这个阿随先前被写的那么不可爱的一个狗是吧，这个阿随写的是很不可爱的，但这里边哈，一个不可爱的狗都写的这么动人啊，写的这么动人，这才显出他生活之悲惨啊。如果这个狗本来是很可爱的狗，是人见人爱的狗，那显不出他的悲惨了是吧。就是这个时候这么一个这么惨的一个破狗，他看了心都跳起来，他知道他生活的真实情况。我的离开急躁胡同也不单是为了防主人们和他家女工的冷眼，大半就为着这阿随。其实我们知道娟生是不喜欢这阿随的，他连他的名字都不喜欢，但是现在他却很关心这阿随啊，当然是为了主君啊，是的。但是哪里去呢，新的生路自然还很多，我约略知道，也见或依稀看见，觉得就在我面前，然而我还没有知道跨进那里去的第一步的方法。有时候人有远大的目标，但是缺乏方法，不知道怎么去啊。远大的目标要和眼前的这个方法、途径、手段结合起来啊。你想考大学，那你得好好看书学习呀啊。经过许多回的思量和比较，也还只有会馆是还能相容的地方，依然这样的破屋、这样的板床、这样的半枯的槐树和紫藤。回到小说的开头。小说的开头依然是这样的，这样的，这样的。但那时使我希望、欢心、爱、生活的，却全都逝去了，只有一个虚空。我用真实去换来的虚空存在，写得何等精炼！又一次回到会馆，还是虚空，在这个虚空中间是用真实的生命，用一段真实的生命换来的。所以假如把这个伤势排成电视剧啊，把里边所有的东西地方都给它都展开，把这么精炼的地方都展开，能拍成许多许多集电视剧啊，里面有无数的故事可讲。但是一旦那样，我的作品就糟蹋了。新的生路还很多，我必须跨进去，因为我还活着，但我还不知道怎样跨出那第一步。有时仿佛看见的生路就像一条灰白的长蛇，自己蜿蜒地向我奔来，我等着等着看着临近，但忽然便消失在黑暗里。这个长蛇写的是什么？写的是他的欲望是吧，鲜活的欲望，生存的欲望。初春的夜还是那么长，长久的枯坐中记起上午在街头所见的葬事，就是葬礼，出葬出殡的仪式。前面是指人之马，后面是唱歌一般的哭声。我现在已经知道他们的聪明了，这是多么轻松简洁的事，就是简单啊，就是很多葬礼哈，人们这个中国人，特别是中国人啊，为什么要搞这么一套仪式呢？啊，说是为了表达悲伤，不如说是为了淡化悲伤啊，通过这些仪式使人忘却了悲伤。正像人们说话的时候听不见自己的话一样，人们在表达悲伤的时候就忘记了悲伤，人陷于这个仪式里啊，人按照宗教仪式去拜神拜佛拜上帝的时候，其实已经忘了上帝，忘了佛啊，因为那是别人给你规定的仪式，不是你的真心。然而子君的葬事却又在我的眼前，他由别人的这个葬礼想到子君的这个葬礼。子君的葬礼是什么样的呢？是一个精神性的，是独自负着虚空的重担，在灰白的长路上前行，而又即刻消失在周围的严威和冷眼里。子君是这样死去的，他想干什么？我愿意真有所谓鬼魂，真有所谓地狱。这里我们明白鲁迅他为什么答不上祥林嫂的问题了。啊，祥林嫂问我啊，可有真的有地狱，真的有鬼魂，死去的家人可能见面的时候，这一个无神论的知识分子不知道如何回答啊。我们可以由此可以写到鲁迅为什么说要给人民保留迷信啊，鲁迅为什么反对以科学的名义扼杀迷信
啊，迷信是人民的精神需要啊，人民需要有鬼魂，需要有地狱啊，就是你知道没有，你知道没有，那是科学上的事情啊，那是知识啊，知识不是精神的全部啊，所以这个连捐生他都希望有鬼魂有地狱，那么即使在烈风怒吼之中，我也将寻觅子君，当面说出我的悔恨和悲哀，祈求他的饶恕，否则地狱的毒焰将围绕我，猛烈地烧尽我的悔恨和悲哀。啊，这段话表达了他对子君的真正的感情，这个感情用爱用恨用什么那些现成的词是无法概括的，就用鲁迅的原话说出来最好啊，我们还能想象出比他说的更好的一段话吗？我想不出来啊。我将在烈风和毒焰中拥抱子君，祈他宽容或者使他快意啊，这样一个悲欢生离死别的这样一对爱人啊，捐生其实对子君是怀有这样的情感，你说他们到底有什么错，错在何处，他们的爱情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啊，好像这个问题可以永远想下去，但是这却更虚空于新的生路，现在所有的只是初春的夜，竟还是那么长啊，虽然是初春，但是夜还很长啊，这个说得非常准确啊，我活着我总得向着新的生路跨出去，新的生路这个词组出现了很多次，其实就是新生。鲁迅在日本和他的同志们要办的一本文学刊物名字就叫新生啊，后来流产了没有办成，这只是鲁迅的一个心病啊。那第一步却不过是写下我的悔恨和悲哀，为子君，为自己，这样的话像诗的语言一样啊，像这个悼亡诗，像挽歌一样的旋律。我仍然只有唱歌一般的哭声，给子君送葬，葬在遗忘中。这里出现了一个词儿，遗忘，这都是鲁迅常用词，遗忘。倒数第二段，我要遗忘，我为自己，并且要不再想到这用了遗忘给子君送葬。啊，这个句子很复杂，到底什么意思？哈，我要遗忘，我为自己，并且要不再想到这用了遗忘给子君送葬。啊，所以这样的句子，就特定的语言组合只能表达特定的思想，啊，是不可复制的。那么鲁迅的这不是鲁迅，就捐生在这里有一种冲动，他要否定过往，为了新生，要对过去加以处理。啊，那就过去加以处理，正像我们无论多么悲伤死去的亲人，也不能老把他放在屋里，要把他埋葬啊，埋葬是处理过去的一个方法啊。鲁迅的第一个杂文集为什么叫坟啊，要有一个仪式，要用一种东西表达或者希望遗忘，然后去新生。最后一段，我要向着新的生路跨进第一步去，我要将真实深深地藏在新的心灵的创伤中，默默地前行，用遗忘和说谎做我的前挡。省略号，小说就结束了。1925年10月21日毕。我们看这个小说故事，我们随着这个情绪的流动，故事我们已经了然于胸，但是这个情绪却缓缓的没有停止，尤其最后，我们看他不是认为真实是最宝贵的吗？但是现在他要去寻找新生的时候，却说要将真实深深的藏起来，藏在新的创伤中，默默的前行呢，是用遗忘和说谎做我的前挡。他意思说，以后我要想好好活着，我要遗忘和说谎了。捐生以后如何发展啊？捐生以后成为什么样的人？是吕维甫，是魏连书，是那个去候补的狂人，他以后是什么样的一个道路啊？这是一个捐生的死后的命运
还有鲁迅自己的命运，这个小说作者的命运。1925年10月，天气冷起来了，啊，鲁迅这个时候处在那个寂寞孤独期中，啊，寂寞孤独期中，啊，那个五四的高潮早都过去了，啊，陈独秀他们开始搞共产党，搞共产主义运动，搞革命了，啊，胡适他们开始反革命了，啊，都忙自己的事儿去了，啊，都有自己的那个啊，组织啊，经济来都有，两间一役足，鹤几足彷徨。剩鲁迅一个人在这扛个大戟摇摇晃晃的，没什么事干，他在考虑自己的路啊。这是固然是一篇非常出色的爱情小说啊，是五四时期最深刻的爱情小说。但你读了这个小说之后，不仅仅想到是爱情的问题吧，啊，整个人生的问题啊，可以想到很多奇思妙想。那么给大家介绍一个观点，许多许多年之后，鲁迅的弟弟周作人先生他说了一句啊，让所有人都吃惊的话，他说鲁迅的伤势写的是兄弟之情啊，没想到吧，哈哈啊。当然我们不能简单的就认同周作人的观点啊，周作人也许是故意给自己贴金吧啊，因为他解放以后是靠吃鲁迅活着嘛，啊，那个他本来是汉奸，被这个国民党抓在监狱里面，共产党这个打了南京，把他也放出来以后，他这当汉奸的事共产党就没再提，反正是在家待着了。周作人挺聪明，就趁机给这个有关部门写信，说可以写一些关于鲁迅的回忆资料，于是就每个月从国家拿很多钱啊，这个其实后半辈子靠写些这个那个，写些鲁回忆的文章啊，也翻译点东西啊，生活着。但是他提出伤势是写兄弟之情的，这个值得注意啊。这里面到，因为文艺创作是非常复杂的啊，你虽然你听起来觉得风马牛不相及，说这你这就是说给自己贴金嘛，想说这个鲁迅好像觉得对不起你，你是子君啊，好像是有点，也不能说完全不沾边哈，但是由此可以启发我们，这不是一个简单的爱情小说啊，起码不仅仅是爱情小说啊，这关系到整个一个人生的抉择啊。就鲁迅在写完《彷徨》和《野草》这个同时，他的人生的最后一次抉择在这里就定了，就像那个《孤独者》和那个《在酒楼上》结尾一样，他决定要去走新的道路，但是走新的道路之后，这一个手段是要用遗忘和说谎。那么鲁迅，那么我们有一些东西，我想既然我们今天是最后一次课，我们可以想一想说鲁迅到底遗忘了什么，他到底说了什么谎，有没，当然首先是有没有遗忘，有没有说谎，这是一个问题。如果遗忘和说谎，他遗忘了什么，他说了哪些谎啊。我们这个学期啊，细读了鲁迅的五篇小说吧，是吧，从孤独者开始，因为鲁迅最重要的定位我觉得就是一个孤独者，他从来就是孤独的，他小时候就是孤独的，留学的时候啊，搞文学的时候，一直到后来他参加左联，他支持共产党革命的时候，他始终都是孤独的，没有人能够啊真正理解他，即使瞿秋白、冯雪峰也都不能理解他，包括他的爱人徐广平也不能理解他啊。那么徐广平回忆说，鲁迅跟他那个生气的时候，鲁迅就一个人躺在那个阳台的冰冷的水泥地上不跟他说话，然后他们的孩子海英看见也跑过去并排躺在一起啊，就是没有人能够理解鲁迅他心里到底经过了多少的波涛啊，波涛啊。这个倪匡评价天龙八部说，天龙八部是千百个惊天波涛啊，但是那个波涛我们看小说都看到了，但是鲁迅的心里边谁也看不到的，经历过千百个惊天的波涛，有了这些波涛他才是鲁迅啊。那么他是把这些东西都像练功一样的哈，最后凝聚成一种东西，他才变得铁一般坚强，他最后真的默默前行了。他通过写《卫灵书》啊，写这个《吕威甫》啊，写《祥林嫂》，写《捐生子君》，他百炼成钢了啊。所以对于我们这些人来说，觉得《狂人日记》啊，《归正传》那是社会意义非常伟大，但对于鲁迅自己来说，也许这些小说更使他心砰砰之跳啊，砰砰之跳。
特别是鲁迅每篇小说写的名字叫起的名字叫伤逝，啊，我一开始就逝去的是什么，啊，逝去的是什么，啊，人间总是要伤，人生总是要伤往事，啊，但是逝去的东西是有所不同的，啊，我们这个课马上也就要逝去了，啊，各位的大学生活也不久就要逝去，啊，怎么样保存，怎么样让逝去的东西增值，让它有价值，啊，这是我们每个人啊都应该考虑的问题，啊，那我这个最后祝大家有一个无比美好的逝去，啊，不是伤逝，而是欢逝，谢谢大家。